有天晚上，我刚洗完澡，学生会纪检部部长带人来查寝，直接拍下了我刚洗完澡的照片。我要求删除，他死活不同意，还扬言要给我贴到学校宣传栏上。我怒了，跟他说：“你要是敢贴，你看我弄不弄你就完了。”他气得小脸煞白，咬牙切齿地对我说：“你知道你一个大一新生得罪一个学生会的部长会有什么后果吗？你大学4年算是完了。”我笑了，学生会算个勾巴，惹急了我把你们学生会一锅端。我刚上大一，开学没多久，学校搞了个文明宿舍评比活动，讲文明，讲卫生，好事儿吗？晚上9点多，我收拾完宿舍卫生，洗了个澡，我穿着4角短裤出来，突然听到门砰的一声，一个女生带着2个男生就进来了。女生二话没说，对着我还有宿舍的4张床铺咔咔一顿拍。我反应过来，赶紧扯过一条浴巾裹在身上，但晚了。其中一个男生指着拍照的女生说：“我们是学生会纪检部的，这是我们的部长张雨薇，以后见到不用喊学姐，喊张部长，听明白了吗？”我明白你妈了个，但考虑到她应该是学姐，我强压下怒气，摆事实讲道理。我说：“学姐，你一个女孩子跑到男生宿舍来查寝，是不是至少应该先敲敲门？你叫什么名字？敢这么跟我说话？”这个叫张雨薇的部长扶了扶自己的眼镜，对左右继续说：“看看床位号，把他名字给我记下来。”我感到一阵窒息，紧接着他小嘴巴巴的继续说：“文明宿舍这么大的活动，我不亲自来能行吗？你看看你这个样，跟文明沾边吗？我告诉你们这些新生，宿舍是公共场合，以后不准在宿舍里不穿衣服，听懂了吗？神特么，宿舍是公共场合！”我气得脑瓜子嗡嗡响，让他们没事赶紧走。我们宿舍收拾得挺干净的。张雨薇环视四周，发现确实挑不出什么毛病。他转了一圈，对左右说：“这个宿舍还算干净，就是人素质差点，先扣6分，以观后效。”说完就往外走。站住！我怒吼了一声：“你爱扣多少分扣多少分，把照片给老子删了再走！我真是给你脸了！”我的怒火已经控制不住了。张雨薇猛回过头，恶狠狠地盯着我，让我再说一遍：“把照片给老子删了，滚！”张雨薇气得嘴唇抖动，说逛遍我们全院都没见过我这么嚣张的新生。照片是不可能删的，而且明天要把照片贴在学校宣传栏上，做反面教材。我说你要是敢贴，我就告你侵犯我的肖像权，你就看我敢不敢直接报警就完了。他气得小脸煞白，咬牙切齿地对我说：“你知道你一个大一新生得罪一个学生会的部长会有什么后果吗？你大学4年算是完了，废话真多不删就赶紧滚，反正我也不能硬抢你手机。但是你给我听明白了，如果我的照片流出来，我保证让你吃官司。”张雨薇一连说了3个好，最后放话让我等着。没想到不出3天就出事了。那天早上我去上英语课，到了教室才发现英语课本拿成了毛盖。我赶紧小跑出教学楼回宿舍拿课本。回去的路上，一个戴着口罩的女生骑着电动车迎面而来，也不知道她是不是技术不行，迎着我直接撞了过来。我一闪，她的车把剐蹭到了我的腰间，一股钻心的疼。考虑到马上要上课，我也没计较，她也没停车，我们各自离开了。回到宿舍，我才发现腰间的剐蹭处出现了一道青色的印记。我想这点小伤不算什么，以后多注意点路况就好了。但我没想到，当天晚上我在学校内网论坛火了。论坛上出现了一个帖子，是学生会女生部发的，内容大概是：今天上午在宿舍楼到3教学楼的路上，一个男生撞了一个骑电动车的女生，男生肇事后没有停留，骂了女生一句，然后往宿舍方向跑了，而女生的手被车扎夹了，现在很疼。希望这个男生站出来道歉，要做一个负责任的男人。如果这个男生不能勇敢站出来承担责任，明天去找监控。最后还放了一张配图，是我小跑回宿舍时候的背影。好家伙，我直呼好家伙，我特么走路，你骑电动车，你撞了我，说成我撞了你。力的作用是相互的，这个牛顿第3定律算是给你研究明白了。还人肉我，还找监控？你不会是有什么大病吧？还有这个学生会女生部，有人找你们诉苦，你不调查就开始全校人肉我，你们女生不都是吃屎的吗？越想越气，再往下看上百条评论，我简直要晕过去了。腾大之耻啊，我们学校怎么会有这样的男生？真下头赶紧把这人曝光出来。男的是这样的，看背影有点像大一数技系302班的张刚，大一的小 X 崽子就这么嚣张，真行啊！我这个人最受不了冤枉，我不喜欢当冤大头，我喜欢有仇当场就报。不是要找监控吗？我都不用你找到监控曝光我现在就跳出来找你。打定主意，我直奔学校广播室。我对着大喇叭喊话，在论坛找我的那个女生，还有学生会女生部发帖的人，我就是你们想找的撞了人逃跑的人，能当面聊就不要写小作文，我现在就在广播室里。
我在广播室门口等你们1小时，如果敢出来给我对峙，就赶紧过来；如果不敢，我待会儿再广播一下，当你们造谣了，然后我会追究到底的。谢谢。不出10分钟，广播室外面就聚集了很多同学。大约过了半个小时，几个女生来到了我身边，为首的那个竟然是张雨薇。她冷笑着看着我说：“我是张雨薇，我就是那个被你撞的女生。你叫什么名字？”真牛逼！前2天刚查了我们寝室，记下了我的名字，现在装不认识我。关键我又没像你一样骑电动车撞我的时候戴口罩，你还搁这儿装瞎，可真有意思。正当我想质问他的时候，他倒是率先介绍起他旁边的一个女生了。这位是我们学生会女生部的部长。你赶紧拉倒吧，我的姐，你们学生会部门咋就这么全呢？是你帮他写的小作文吧？我盯着那个所谓的女生部部长问道。女生部部长可能没想到我这么横，气得脸都红了，嘴里嘟囔着：“我，你别我了，我就说张雨薇，张部长，你说我撞上了你，被夹了手，手疼，你哪个手指头疼啊？”张雨薇举起右手，我看到她的食指上贴了一枚创可贴，我当场就笑了。夹伤属于内伤，你贴创可贴这是干啥？手指头冷啊？你敢不敢把创可贴揭下来让大家伙看看？张雨薇接也不是，不接也不是，尴尬的愣在原地。我看向四周，对大家说：“大家给评评理，我走路，张部长骑电动车，他说我撞了他。你们见过走路的去撞骑车的吗？而且他说被夹了手，都不敢让大家看伤口。我被他的车把撞了腰，我都没说什么。”那个女生部部长好像回过神来了，大声说道：“没伤口不代表不疼。你是个男的，故意撞电动车，就算女生骑着电动车，也扛不住你一个大男人故意去撞啊！卧槽，神逻辑，我竟然觉得好有道理。你说雨薇撞伤了你的腰，你有伤口吗？还在这里污蔑，女生部部长的气势上来了。我一听这话，直接撩起我的 T 恤，把腰间那道青痕露了出来。大家都看到了，事情就是这么件事情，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他张雨薇撞伤了我，倒打一耙，还要人肉我。大家如果还有什么问题，我希望张部长说到做到，明天把监控录像发出来，别截图，放完整录像，让大家伙都看看。张雨薇和那个女生部长见大家伙并没有很向着他们，直接离开了。当天晚上，学校内网论坛诬告我的那篇帖子被删了。我以为这事就算过去了，却万万没想到，真正的危险才刚刚开始。3天之后，我直接全网社死了。张雨薇在某音发了一条视频，视频的内容是自曝被性骚扰。具体内容大致是这样的：我和闺蜜女生部部长在校园里散步的时候，一个男的一直跟着我，并用一种恶心的目光偷看我。就算我无数次背过去，朝别的方向走，不想让他看我，他都有胆量绕到我正前方，或直视，或偷瞄，就用那种贼恶心的目光偷看我。就这样持续了1个多小时。我实在没办法了，就和闺蜜想着去学校广播室那一块躲一躲，那边人多吗？但我们真是没想到，那个恶心的男的看我们快要进门了，直接掀起了自己的衣服，光天化日之下性骚扰，给大家看看这个恶心男。配图赫然是我前2天为了自证清白，掀起 T 恤让大家看我受伤的那道青痕时的时候被人偷拍到的照片。这条视频40多万的点赞，3万多条评论，全是骂我的。更有甚者，评论区还有人曝光了我的姓名、我家的住址，诅咒我全家不得好死。更让人开眼的是，张雨薇这条视频左下角挂了一个防狼喷雾剂的卖货链接，她还在评论区置顶了自己的评论：集美们出门一定要小心，要防患于未然，千万不可掉以轻心。面对这人潮汹涌的恶语相向，我沉默了。我沉默不代表别人沉默。我的电话被热心网友打爆了，我只好关机。这时室友告诉我说，辅导员让我去他办公室一趟。辅导员很温柔很理性，他很耐心地听我讲完事情的来龙去脉，好言安慰我说：“我相信你，这里面肯定是有误会。”我感恩戴德，被人相信的感觉简直太好了。我说：“谢谢老师，感谢您的理解。”感动不超过30秒，辅导员老师又开口了：“但是我希望你还是先向张雨薇同学道个歉，我让他把视频删掉。”为什么呢？因为这件事已经在网络上发酵了，对我们学校的影响很大。我满脑门子问号，凭什么是我向他道歉，而不是他向我道歉？辅导员继续语重心长地说：“你还年轻，有些事情你不懂，年轻人要有大局意识、集体意识。你先道歉，先处理好外面的舆论，然后我们学校内部的事情，我们再关起门来自己解决。你也不想自己的学校被外人说3道4吧？”我像看傻逼一样看了辅导员一眼，虽然站起身对他说：“李老师，你肯定是脑子里进屎了，再见。”辅导员老师气得胸膛起伏，但我已经懒得管他了。我直接出了他的办公室，只见我的老乡于勇正在门口等着我。于勇看上去很着急，对我说：“刚子啊，你摊上大事儿了。”我说：“我知道，不就是有人在某音上挂我吗？身正不怕影子斜，我不怕。”于勇摇了摇头说：“不是我的哥，我说的不是这件事，我是说，
你已经把学生会全体干部都得罪了，他们要联合起来弄死你。我心里一惊，问他此话怎讲啊？听于勇说完，我算彻底明白是怎么回事了。于勇是一个积极分子，开学第一天就开始到处打听怎么加入学生会了，现在成功成为了学生会组织部的一员。昨天晚上，他们部长带领几个新的干事去喝酒，这期间组织部部长喝多了，说起了张雨薇和我的事情，说我作为一个新生，第一次见张部长就敢跟他起冲突，太嚣张了。这不仅是不把张部长放在眼里，还是把整个学生会都不放在眼里。查寝风波结束后，学生会主席团和各部长都知道了这件事，都觉得很没面子。然后女生部部长提议让我在学校里出名，由他们女生部和张雨薇一块策划了撞车事件，先弄坏监控，然后内网发小作文要给我个教训。但是他们万万没想到我那么刚，直接跑广播室门口逼他们出来对峙。这事结束后，学生会主席莫雄震怒了，他组织各部部长说要彻底让我社死，然后让宣传部部长联合张雨薇出个方案，看怎么弄比较好。于是就有了某音上性骚扰这件事，而且学生会主席还会有下一步动作，让我直接滚出学校。他今天甚至在学生会干部群里扬言，各部门全体注意，让张刚社死还不够，必须让他彻底从学校消失，腾大不允许有这样牛逼的人存在。听到这里，我算是彻底明白了，现在是纪检部、女生部、宣传部加上学生会主席团，他们全搅进来了。我问于勇，这个学生会主席什么雄和张雨薇是什么关系啊？于勇说，据他们组织部部长说，莫雄和张雨薇是情侣关系。我点了点头，怪不得这帮逼会联合起来弄我这么一个新生。但是学生会算个勾吧，既然你们要让我在学校待不下去，我就让你们全体待不下去。想到这里，我对于勇说，兄弟，谢谢你告诉我这些，不过我建议你还是把学生会退了，因为接下来我会炸了学生会这个粪坑，我怕溅你一身屎。对付非常之人就要用非常手段。我作为一个数据系平平无奇的计算机小天才，侵入他们的社交账号还是手拿把掐的。先写个小脚本，利用爬虫技术把他们的所有社交账号的内容统统爬一遍，重点监测他们自己的以及他们父母的生日以及和密码相关的一切数据，然后趁夜深人静的时候短暂的黑一下内网，把他们选课的登录密码搜集一番，然后信息汇总归纳分析。不出1周的时间，他们的社交账号就跟我自己的一样，像他们这种骄横的恶人，账号里一定是藏污纳垢的。果然不堪入目，聊天记录、网盘资源、加密文件夹，恶心的信息像潮水一样涌入我的眼睛。整理完这些，我用了10天的时间线下走访调查，把他们作恶的证据整理成实锤资料。万事俱备，只剩动手了。我首先给张雨薇部长发了一条匿名信息，张部长，你也不想你在电竞公寓喊莫雄爸爸的事情被你亲爹知道吧？如果不想，明天晚上7点，学府大酒店201包间见，你一个人来哟。然后我给女生部部长发了一条匿名信息，王部长，你也不想你伪造材料诈骗国家励志奖学金的事情被学校知道吧？如果不想，明天晚上7点，学府大酒店201包间见，你一个人来哟。最后我给宣传部部长发了一条匿名信息，狗部长，你也不想你背着莫雄和张雨薇睡觉的事情被全校都知道吧？如果不想，明天晚上7点，学府大酒店201包间见，你一个人来哟。发完这几条信息，我美美的睡了个回笼觉。第二天，学府大酒店201包间，晚上7点，纪检部长张雨薇、女生部长王晴晴、宣传部长苟强陆续过来了。他们或许早就猜到了是我，见到我并不惊讶，而是看起来心事重重的样子。我笑嘻嘻的把他们分别摁在座位上，跟他们说，大家不要紧张，主要是想请学姐学长吃个饭，道个歉，绝对不是鸿门宴。服务员，我们可以上菜了。转瞬之间，8个已经点好的菜和2盘饺子出现在了餐桌上。我举起酒杯对大家说，感谢大家给我这个面子，都到了，我们先干一杯。我呲溜一声就干了杯中的啤酒，而他们面面相觑，一动不动。不动没关系，王八也不爱动。我又给自己倒了一杯酒，然后起身拿起旁边桌上的一沓资料，走到了张雨薇身边。张部长啊，这几张纸上面是关于你的一些消息，你先看一眼。张雨薇拿过那几张纸，看了几秒之后，脸色大变。我拍了拍他的肩膀，让他不要紧张，然后一边溜达一边跟他说，张部长啊，你在扣扣里跟你远在外地的闺蜜聊天，说你刚上大一的时候看不惯你的一个室友比你长得漂亮，学习也比你好，所以你号召另外2个室友孤立他，还拿他的牙刷刷过厕所，他至今都不知道这件事。你说有没有这回事啊？张宇薇直接站了起来，一拍桌子对我吼道，张刚，你想怎样？消消气，张部长，你消消气，我能怎么样？你又没拿我牙刷刷厕所，对吧？而且被你偷拿牙刷刷厕所的室友早就搬外面住去了，他一个小小的学生
也斗不过你堂堂一个大部长嘛。重点是第二页的信息。我话没说完，张雨薇就把他手上那几张纸撕了个粉碎，麻利程度和碎纸机没什么区别。我笑了，你撕了有什么用？我还有备份。你为了当上纪检部部长，跟当时还是学生会副主席的莫雄主席搞权色交易，我都要笑死了。你俩的聊天记录真恶心。算了，不提这个，就说你有没有脑子？你被莫雄主席拍了照片和视频，你还敢露脸，还叫人家爸爸？我看你亲爹对你寄予厚望，每天给你发信息嘘寒问暖，他很爱你啊。要是知道这件事，你说这当爹的得多伤心。够了，张刚，这女孩子火气怎么这么大？你说够了就够了。你拍老子照片的时候，你去某音发小视频污蔑我的时候，你咋不说够了？现在我给你一个机会，只要你去某音再发一条向我公开道歉的小视频，澄清对我的污蔑，然后去学校团委举报莫雄黑箱操作，我就当什么都没看见。我保证，只要你照做，这些小资料永远不会泄露出去。张雨薇的气势弱了下来，坐在椅子上直喘粗气。我举杯，跟他的酒杯碰了一下，说道：成交的话，咱就干一杯；不愿意的话，我自己喝。我呲溜一声就干了杯中的啤酒。他犹豫了几秒，干了。我微笑着向他点头致意，然后抽出了另外几张纸，走到了女生部长王晴晴身边。王晴晴这位学姐很识趣，还没等我开口，就率先跟我碰杯，干了自己杯中的啤酒。我说：王部长啊，你去学校内网写小作文，就说和张部长沆瀣一气，想在学校里把我搞臭。虽然没搞成功，但是我也很不高兴。我道歉，王部长总是快人一步。你先别急着道歉。我查了，你家吧，虽然是在村里，但你家不穷。你家住3层小楼，你大爷是村支书，他给你盖章证明你是贫困户，你就真有脸去申请那个国家励志奖学金。你真恶心。而且吧，你偷摸骗到了励志奖学金，不知道闷声发大财，还跟你的闺蜜说用这个钱买了高档护肤品，服了。王晴晴的脸色一阵红一阵白，随后她又给自己倒了一杯酒，问我：学弟，大家抬头不见低头见，我劝你得饶人处且饶人，我再干一杯。说完仰头就干了。这些资料呢，我可以不举报你，但是我有2个条件。第一个，把你收到的国家励志奖学金的奖金偷偷充到真正贫困同学的饭卡里，晚点我给你卡号。第二个，去学校内网向我道歉，把前因后果说明白，怎么措辞你要好好斟酌，我会盯着你的，听明白了吗？王晴晴无奈的点了点头，又干了一杯酒。我没想到王部长这么听劝，这么果断，看来这个女生部部长还有点东西。当我正准备走向宣传部部长苟强的时候，王晴晴又开口了：学弟道歉我可以道歉，但是我要说明白，我不是主谋。我在措辞的时候，可能我也不知道你能不能满意。我回过头，笑嘻嘻的看着他：你不是主谋，那谁是主谋呢？王晴晴不说话。我说：你不说话，那我就当是你一个人干的。道歉信写的让我不满意，我就举报你诈骗国家励志奖学金。我话还没说完，他就打断了我，说：莫雄主席还有苟强部长，他们一个指使，一个出谋划策，让我做的很好。那我再加一条，你退出学生会，并且向团委举报他们俩，听明白了吗？王晴晴像泄了气的皮球，坐下来喝起了闷酒。我呲溜一声就干了杯中的啤酒，然后抽出了另外几张纸，端起一盘饺子，走到了宣传部长苟强身边。我微笑着看着苟部长，对他说道：苟部长，吃个饺子。苟部长一拍桌子，怒吼道：你可以报复我，但你不能侮辱我。说完，他看了一眼张雨薇：好哇好哇，我不侮辱你，毕竟饺子好吃，你也没有多吃，我们就来一段男人之间的对话。你说，你助纣为虐，让我射死，该怎么办吧？苟强额头上的青筋暴起，说道：老子不怕，大不了这个狗屁部长不干了。而且主谋是莫雄，我是被他逼着出谋划策的。你有本事就去找他，为啥只把我们3个叫来这里？你是不敢得罪莫雄吧？我笑了。如果说莫雄是正餐，你们充其量只是前菜，我怎么可能会只吃前菜呢？吃不饱，根本吃不饱啊！我说，苟部长，你别废话，你是真打算死猪不怕开水烫了？苟部长冷哼一声，说道：老子已经想明白了，你爱咋地就咋地，而且只要你敢爆老子隐私，老子跟你没完。有骨气，苟部长不愧是苟部长，硬气。我把属于他的几张纸递给他，说道：你先看完，看完之后如果还这么硬气，就当我没说。莫雄翻了翻那几张纸，直接傻了。辅导员老师想转教师岗，你呢是有才，你作为一个笔杆子，带他写校级课题，带他写论文。教研室里已经有了署他名，但实际上是出自你手的论文了，对吧？资料证据都在这里。你说这件事我要是捅到学校里，是他先被开除呢，还是你先被开除？苟部长沉默了。苟部长直接拿起一瓶啤酒，说道：
你直说吧，想怎么着？我说，看在你是个人才的份上，我可以保证不把这件事捅出去，我也不太为难你。你就跟王部长一样，去学校内网写小作文向我道歉，或者你跟王部长联动一起写也行。当然，莫雄在背后是怎么让你做的，你也要给我写出来，写清楚。狗部长想了想，直接拿着酒瓶跟我碰杯，然后自己吹了一瓶。我指了指他跟前的饺子，说道：“来，吃个饺子，我就当饺子的事情从来没发生过。”狗部长直接用手抓起一个鲅鱼馅的饺子，放在嘴里猛嚼了起来。我很满意，回到了自己的座位上，看着眼前这3个满脸痛苦的人，我感觉很解气，于是很愉快地做起了总结性发言。各位，有一点很重要，我得重申一下，除了做你们自己该做的，每个人都别忘了你们共同的一个任务，那就是去举报莫雄。张部长，你去团委举报莫雄在职务上的问题，你的举报信写完我要看。张雨薇机械地点了点头，或许他已经对莫雄爱拍照的行为深恶痛绝了，可惜他不知道的是，莫雄还有更大的秘密，我还没跟他说，因为没有必要跟他说，这是后续我和莫雄之间的事。我又看向女生部的王部长和宣传部的狗部长，继续说道：王部长和狗部长，你们去内网发帖的时候把莫雄举报了，我要让全校都看到以正直诚信友善著称的莫雄主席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还有，你们大群里的聊天记录截屏下来，尤其是他说我的那句什么腾大不允许有这样牛逼的人存在这句话，一定要贴上。王部长和狗部长几乎异口同声地说，聊天记录他们都删了。我笑了，这2人竟然还抱有幻想。我说没事，这个聊天记录我有，待会儿我发给你们。而且我不仅有你们群里的聊天记录，还有你们跟很多人的聊天记录，我没全说出来是给你们留点脸，如果给脸不要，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他们沉默了，我站起身说道：行，就这么着，我给你们2天时间，48小时之内我看不到效果的话，咱们就一拍两散。散会。我刚要转身离开，狗部长喊住了我。狗部长用牙缝里的声音说道：你说的这些条件我都能做到，保证做到你满意，但是你也要像你自己承诺的一样，保证不泄露我们的隐私，你能做到吗？我要是去散布你们隐私的话，我就是狗，而且我也怕坐牢。我给了他们保障。狗部长满意的点了点头。2天之后，在我的亲自监督下，张雨薇将举报莫雄的信件亲手交到了校团委办公室，同时他在某音上发了道歉视频，从一开始的查寝风波到撞车事件，再到陷害我性骚扰，统统做了深刻的检讨及说明。但遗憾的是，某音上的道歉视频只有6000多个赞，和他造谣视频的40多万赞相比，根本没有可比性。当然我也理解，大家都喜欢看热闹，只有极少数人在意真相。这个社死对我的伤害，或许只能用时间来慢慢化解。而王部长和狗部长那边，他们在学校内网发的道歉信，倒是在学校里引起了轩然大波。整个学生会，从莫雄主席到各部门部长，都被大家骂了个狗血淋头，甚至波及了很多无辜的学生会干事。大家对学生会积攒的怨念，好像突然被点燃一样，连平时从未被爆出过的恶劣小事件，都被大家发出来讨论了起来。其中一个劳动部的新生干事还跳出来给学生会洗白，他在帖子里倾诉自己如何努力，如何全心全意为同学们服务，为了干好绿色校园的高校评选活动，他周末都在积极干活，就连他爷爷去世，他都没有请假回去。大家看到他如此勤勉，对学生会如此忠心，把他骂得更狠了。这种小插曲，我属实万万没想到。事情发酵到这种地步，我想莫雄也该来找我了。果然，第2天一早，他约我在电竞公寓见面。我收拾好东西，直奔约定地点。电竞公寓里有2台电脑，我进去的时候，他正在其中一台电脑上打游戏，满屋的烟味让我感觉他一夜没睡。我大喇喇地坐在另一台电脑前，跟他打招呼：早啊，莫雄主席。莫雄吸了一口烟，满是血丝的眼珠转向我，说道：打一把。别他妈打了，都什么时候还打，搞得我们跟好朋友似的。莫雄扔掉键盘，往后一仰，说道：之前我还真是小看你了，要知道你这样牛逼，我应该拉你进学生会，高低给你个副主席做做。他这话说的让我笑得直咳嗽。我说：学长啊，你就别吹牛逼了，被网暴的滋味咋样？莫雄也微微一笑，说道：你自己打开内网看看。我打开一看，卧槽，帖子不见了。那个昨天就已经盖了500多楼的帖子已经不见了。莫雄又点了一根烟，说道：你搞不臭我的。昨晚我已经跟团委的老师说了，这个学生会主席我不干了，仅此而已。估计今天中午公告就能发出来，我是因为身体原因不再担任学生会主席，不是因为别的。而且我不会受到任何惩罚。如果我想，学校仍然可以给我保研，你信不信？我说我不信。莫雄并不在意，继续说道：信不信由你。那3个叛徒我会陆续让他们退学，你瞧着好了。
我说这个我信，也知道你手里拿着他们的其他把柄，而且我早就预料到了，我只需要让他们道歉，而你会自动帮我惩罚他们，惩罚得更狠。因为我调查过了，你家很有钱。莫雄一拍桌子，突然神经质似的问我，你知道我家有钱，那你知道我刚上大一就给学校捐了200万，给实验室购买实验器材吗？就冲这一点，学校会保我？这个我还真不知道，都怪我调查的还不够仔细。莫雄看我愣神，好像以为我害怕了。他突然又和颜悦色的跟我说，这样吧，我觉得你是个人才，你给我道个歉，我们之间的恩怨一笔勾销，甚至我可以收你做小弟，以后我罩着你。我拍了拍莫雄的脸蛋，笑眯眯的看着他说，想让我跟你道歉，还想做我大哥？你想屁吃？说完，我打开微信，发给了他一份文件。文件很简单，就是一张 Excel 表格。这张表格是我从莫雄的云盘加密资源里翻出来的，里面详细记录了70多个女性的身高、体重、年龄、开房地址、运动次数、联系方式等资料。他想在大学毕业前完成100人斩。当时我拿到这张表格，立刻联系了其中一部分女孩子，她们之中有些是自愿的，有些是被骗的。我采访了几个受骗者，将录音放在了自己的硬盘里。莫雄看到我发给他的这张表格，脸色立刻凝重了起来。我不管他，自顾自说道，学长啊，学校保不保你我不管，我也管不了。据我所知，你明年就可以参加国考了，你家里希望你未来能考上，然后去为人民服务。我就想啊，就你这么一个狗东西，怎么可能去为人民服务呢？我承认你学习能力很强，参加国考应该没有问题，但我不允许你这样的狗东西将来去祸害老百姓。所以这张表格和录音资料我都会好好保存着，等明年你国考成功，有关部门做你背调的时候，我就会把这些东西寄给相关部门。生活糜烂，犯这么多生活上的错误，你就算笔试面试都得第1名，你自己想想，你最终能去做人民公仆吗？莫雄的眼神变化不定，片刻后他突然冷静下来，让我不得不佩服他控制情绪的能力。他平静地看着我说，你开个条件。我说，我这个人年轻无所畏惧，不贪财不好色，至少现在是这样的。我的要求很简单，就是想让你也尝尝真正社死的滋味。莫雄好像没想到我会这么说，饶有兴致地看着我说道，你说说看，想让我做什么？我说，今天中午你去学校广播室一趟，照着我给你写的这段话大声念3遍。说完，我递给了他一张纸条，纸条上面写着，大家好，我是莫雄，数技系大一302班的张刚，你给我听好了，你是我爸爸，你是我爸爸，你是我爸爸，重要的事情说3遍。莫雄看完，抄起电脑桌前的烟灰缸就要砸我，我早有防备，一脚把他踹翻在地。我1.8米的身高，面对跳起来1.73米的莫雄，身体上有压倒性优势，况且像他这样的公子哥根本没有拼命的勇气。我把他打服之后，语重心长地对他说，古有韩信，能受胯下之辱，你这个狗东西，念个稿子算什么？你爹是个商人，他有没有告诉过你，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商人逐利，如果一时之辱能换你考上公务员，你爹都会觉得值。当然，我也觉得值。你想想吧。莫雄喘着粗气，躺在地板上盯着天花板，不知道在想什么。过了好一会儿，他才坐起来，盯着我的眼睛，问道，如果我按你说的做，那些资料你保证不外传是不是？当然，大丈夫一言既出，驷马难追。莫雄咬了咬牙，说道，行，我信你，但我也要警告你，如果我照做了，你还食言的话，我就算拼上我的前途，也要弄死你。我相信你有这个实力，你大可放心。如果你食言的话，我一定……你可别废话了，赶紧准备，去念稿子吧。莫雄不再说话，吐了一口口水，拿着稿子离开了。中午，广播室响起了一个屈辱且不甘的声音，连续播了3遍。大家好，我是莫雄，数技系302班的张刚，你给我听好了，你是我爸爸，你是我爸爸，你是我爸爸，重要的事情说3遍。我在宿舍里听得嘎嘎乐。1周后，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前纪检部部长张雨薇、前女生部部长王晴晴、前宣传部部长苟强集体选择了休学，而辞去学生会主席职务的莫雄淡出了校园，据说是在外面租房子准备考研。我懒得计较他们的选择，安心在学校里好好读书。但是那个社死的影响并没有因此而消失，只要我走到校园里，总是会不时的被一些女生指指点点，说我是饥渴的痴汉，更有甚者说我是学校后山一直没有被抓到现行的录音痞男。辅导员再次找我谈话，让我以后消停点，不要再作妖了，不要再给学校带来恶劣影响了。我内心冷笑，被社死的人无所畏惧，我答应过3位部长和莫雄主席，绝不泄露他们的隐私。我说到做到。但是某天晚上，我很生气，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时头疼脑热，把自己储存资料的电脑给砸了。我想把电脑直接报废处理，室友看不下去，非要让我送去电脑维修店修一修。我只好联系维修人员，拿去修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1个月后，一些隐秘的消息悄悄流传了出来。流传的代价就是辅导员辞职了，莫雄竟然也休学了。我不禁感慨，当年的错本质上不再关西哥，就像现在他们休学和辞职也不是我的错。